Hello， 兄弟们好，欢迎来到灵宝科技社。今天教大家零成本搭建一个不违规不封封的一个无人直播间，主要性用到一个无人直播出海，然后搭配一个 OBS， 做一个画面熊还有音频熊，对一个防违规防控，然后搭配一个直播伴侣即兴的开播。很多这个软件也是免费使用的，操作非常简单，特别适合我们做这个电商大货或者无人直播大货都会非常好的。然后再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无人直播出海，给大家看这个效果。10秒之后直接恢复129，先抢到就是谁的，可以给到你，颜值也都是有运费险，目的是把它卖运费。你为什么要？会成为什么样子的？欢迎努力为明天啊！配上这个无人直播出来一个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基本上可以更好的这个让用户看到我们这个产品的一个实物效果展示，促进一下用户下率，而且都是一些实景搭建的一个直播出来，你是完全不需要这个真人出镜的，非常的方便。然后我这个无人直播出来都是一些杀音声网的一个配件，当然也不止这么一点，还有700多个 G， 一共有1000个这个无人直播出来，各大行业类产品的直播出来都是有的。如果大家有需要的话，也可以看水印，找到我之后免费领取这个无人直播出来。只是希望从我们兄弟们给主播一个免费的一键3年支持下动就 OK。然后我自己用这个软件用了一段时间，可以先给大家看一下我的一个实时直播数据。开播171个小时，然后直播验承诺金额就有6.4个到6，收益是非常不错。然后全挂机全利用规，现在在稳定出来。那么接下来就给大家看一下我的个人收入，预估运营收入也有2个到6，所以说也是非常不错。这就是看我们做一个选品零金如果选品确认的好，能做一个稳定出栏化，那么月入过万都不是问题了。接下来就给大家讲一下这个选品。第2个选品也是有非常多，它每个选品佣金都是不一样的，有高的也有低的。如果是刚接触电商新手，不知道做什么选品的话，我的建议就是做一些比较好的初端一些选品，就比如卖一些纸巾、洗发水、沐浴露。虽然这佣金可能不是很高，但是都是一些生活必需品，每天电脑用得到，所以做起来也是比较好做，比较适合我们这个新手来做的。如果只挑佣金高来做的话，做不到稳定出单那是没用的。只要我们能做一个稳定出单，不管佣金是高还是低，都是可以挣到钱的。反正我这商品类目也是有非常多，大家可以挑选一些比较好做的一些选品来做。比如想做这个服装好，也推荐做这个男装，因为我们男生买衣服也不怎么挑，看到喜欢的就会直接下单，然后到货的话只要能穿就行，基本上都是不会退货了，比较稳定点。而且现在这个季节，你是到了夏天，我们就可以卖一些这个短袖或者短裤，都是比较好做的。也可以做一些这个收人食品，卖一些零食，因为这个零食它是不挑季节也不挑人群的，基本上每家每户都会买一些这个零食来吃，所以做起来也是比较好做。然后也可以做一些这个宠物用品，卖一些猫粮或者狗粮都是可以的，因为现在的人们都是喜欢养一些宠物，也舍得为这个宠物花钱，所以做起来也是比较好做。我们看这个选品年主要目的就是挑选一些好做的选品来做了一个稳定出来。那么这个选品就先讲这里，接下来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软件怎么操作。首先把这个直播尺寸给设置一下，点击这个设置，然后点击这个视频这个基础分辨率还有输入分辨率调动1080x1920，长宽比9:16这是一个直播间的一个通知，然后帧率化30个就够了，不用太高也不用太低，设置好就可以点击确定。然后再添加一个场景，再添加一个媒体，把我们需要用到的一个无人直播素材给添加进去。这会有添加一个山阴中码的一个配件，如果大家想更换一些其他产品的直播素材，就可以领到这个无人直播素材之后自己进一个添加都是没问题的。第6就随便选了一个，然后勾选熊播放，点确定。接下来就要做一个画面熊，因为对画面有一定的重复性，它播到尾至从头开始播放有一个循环，所以要做一个画面熊。然后添加一个 VLC 视频。这个 BLC 视频呢，我们可以自己在浏览器下载一个，也可以看水印找到我之后免费领取这个 BLC 视频的一个软件包都是没问题的。因为这个 OBS 里面它是没有这个 BLC 视频的，需要我们自己下载一个。然后这勾选这个随机力播放列表，然后这个可见性行为我们选择一个在不可验识也保持播放，再添加一个目录，把这个去用出来一个目录给添进去。那么再给大家看一下我这个去用出来我这个去用出来也是有非常多。如果大家自己没有的话，也是可以看水印找到我之后免费领取这个去用出来。只是希望兄弟们给主播一个免费的1键3连支持下主播就 OK。我这个去用出来是一共有300多个，那么刚才添加一个目录的话，它是一次性把这个300多个去用出来全部添加进去了，这样是非常方便的。选择添加好，我们就可以点确定。填上这个去用出来就已经填好了，它是一个一个随机播放，从播放完一个立马开始播放下一个。这样做出来这个画面去用是效果是最好的，因为是一次性添加300多个这个去用出来，就是等于是一次性做了300多成一个画面去用，这样是可以做一个长挂机不违规不风控的，包金1个月2个月都是完全没问题。接下来就把这个去用出来把它拉升到全屏再添加成滤镜，等的一个适度键，把这补透明度拉到100以内，然后关闭。我们这个画面去用就做好了。接下来添加要做一个音频去用，我们打开一个 OCE 的一个音频软件，
在 OCE 音频软件，我们也是可以在浏览器下载一个，然后也可以看水印找到我这免费领取这个 OCE 的音频软件的一个软件包都是没问题的。也点击这个生成，选择一个噪声，然后调性我们选择一个白，然后这个温度号选择一个锆石，这个强度我们可以截图强度的时长我们可以自己设置。如果大家想做一个长刮机的话，再把 GPU 把这个时长设置久一点设置一个几十个小时都是没问题的。第5页设计一个1000秒，给大家演示一下设找就可以点确定。好，它现在就是正在生成一个音频的。然后生成好音频，我们就点击这个保存。保存好之后，我们就回到这个 OBS 里边，也是添加一个 VLC 视频。你是勾选这个随意播放列表，可以行为，也是选择一个在播客延时里保持播放再添加一个文件。我们刚才的一个保存的一个音频给填进去。添加好之后就点击确定。那么再给大家听一下我们刚才这个音频的一个声音。我们这个刚才相应的一个音频的声音就是这样的，然后再把这个声音把它拉到最低。我们这个音频区我们就做好了，接下来添加一个虚拟相头，添加一个视频垂设备，把这个虚拟相头给添进去，然后是把这个摄像头拉升到全屏，然后再添一层滤镜，选择一个事物键，透明度也是1倍以内，我们关闭把这个直播画面给显示出来。那么添加这个虚拟相头，还有画面驱动，还有音频驱动的主要目的就是为了防污控因为系统会定时获取直播画面，如果假设我们直播画面有音乐重复性，或者没有一个摄像头的话，它可能会进无规性或者封号，所以要做这个音频驱动还有画面驱动，还有这个虚拟相头。那么虚拟相头添加好之后，我们就点击这个取用线虚拟相机。那么之后对我们直播间也是比较完善的，有一个虚拟相头，还有音频驱动，还有300多串一个画面驱动。但我们开始直播前要把这个 VLC 频室，它把这个声音拉到最低，因为我们这个 VLC 频室是这个这个驱动出来，这个驱动出来也是ESC 有声音的，如果不关的话，等一下开播时候我会很吵，都是一些杂音。接下来打开一个直播伴侣，那么这样哪个平台开播就可以下载哪个平台的一个直播伴侣这些直播伴侣的操作都是一样的。接下来添加一个直播出来，然后点击这个局网贴邮，把这地址复制起来，然后回到 OBS 点击这个设置，然后点击这个直播的服务的话，我们选一个自定义服务器，直接把刚才这个地址给加印上去。推邮码也是一样的，把这个推邮码复制起来，然后再加印上去。那么设置好就可以点确定，那么地址跟推邮码都已经设置好，就可以点击开始直播。关注连起来2条装脚个位数，拍来的宝子们就跟主播讲一下，给你们优先发货赠送一个运费险哦，优先发货赠送一个运费险，拍来的宝子们就给你们优先发货赠送一个运费险啊。我拍的是1号是快充吗？是快充啊，是快充，拍的1号是快充。1号是这种带勾勾带刺刺分正反的梯形，就拍我们家1号链接啊。我们家的1、2、3都是快充，只有1拖3不是快充，其他链接都是快充。如果大家想调节一下直播间的一个音量，就可以回到 OBS 里面把这个直播数音量调高或调低都是可以的，所以我就直接把它关掉了。那么接下来就给大家讲一下这个直播间的一操作。首先我们把直播画面给调整一下，因为这个直播画面有点不匹配，我们可以稍微拉伸一下，拉伸到全屏就 OK。然后也可以在你的直播间里面挂一些我们要卖的一个产品链接，都是没问题的。这些互动玩法还有这个几种工具，自己开播之后可以自己设置一下，都设置好就可以给开直播。22.5瓦的快充头，里面有套装，你拍套装更划算，爱多多拍套装更划算。宽口的你就有16号链接啊，16号链接有2种套装，大家一定要看清楚接口才去拍哦。16号链接，如果说你是宽口的，就拍这个大电流，宽口拍大电流的套装，然后梯形的就分安卓分正反的，大家一定要看清楚接口再去拍哦，爱多多。华为宽口你就拍这个大电流的，如果说是带勾勾带刺刺分。北岸的直播效果是非常不错的，基本上跟这个真人直播间都是没有任何的一个区别，因为我们这个 OBS 里面做了好几层一个防护，这个虚拟相头还有这个音频驱动300多串一个画面驱动，所以这个系统外道是剪了杀不出来的。人的话，如果在一个产品的直播画面播放久了，我们想更换一些比赛产品的直播画面，就可以回到 OBS 里边点击这个场景，只要你点击它就会进行一个自动更换非常方便。那么这就是我们搭建一个无人直播间的一整套流程的。这个操作是非常简单的，你秀秀白烟也能轻松上手。如果有感兴趣的奇奇兄弟们，可以按173点自行摇播的评论上6，也可以看水印找到我之后免费领取这个无人直播数类，还有驱动数类，还有这个 OBS 软件包都是没问题的，整套干货资料都是免费领取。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谢谢大家观看。